好的，这一期来玩一下全新的大鼻鸟 EX 卡组。带了 EX 之后，血量跟攻击力都有了显著的提升。170点血，就连超梦的4个能量技能配合白木也无法收掉我们的大鼻鸟 EX 啊！血量方面非常的无敌，攻击力的话也很高，3格无属性能量打80点伤害，这是最低啊！它的那个增加效果也很简单，对手备战宝可梦每一只就可以增加它的技能20点伤害。3只备战宝可梦的话，最高可以达到140点，这个打点的话是非常优秀的。那大鼻鸟的话，其实就非常适合我们新版本这一张宝可梦之敌。那它等于变相的板木了嘛？那我们在前期收到对面的宝可梦之后，对面可能会防你大鼻鸟的伤害，那你直接用笛子把对面的基础宝可梦再重新拉出来，大鼻鸟直接多打出20点伤害，或者说对面在后排没有特别可以扛的宝可梦的时候，我们先笛子拉出来，再配合纳兹去收掉最后宝贵的1分。当然，如果带多了也有点卡手，带1张的话是不错的。那新版本的话，我还是选择用双带瓦斯来作为前期先手的一个这个肉盾，是吧？那大鼻鸟3阶段进化3个能量，其实是后手会比较强，先手的话就还需要谁先上去顶一下子。双带瓦斯就非常不错。那因为带了双带瓦斯的话，其实叶子会比那个速度更好用一些。那你就不需要再额外交能量，就可以把双带瓦斯撤退下来，是这样子，灵活度也增加了不少。那还有一张卡的话，也是新版本非常好用的，就是你玩这种多段进化体系，最好还是要带一张的聒噪鸟。它的效果是将自己的手牌全部洗回去之后，再重新抽牌，抽到跟对手的手牌相同数量。那这个过牌效率就很大了，它不是说除了过牌啊之外，你还能将自己手上卡手的组件洗回去，再重新过，是吧？非常舒服啊！一个是对面卡手的情况下，你可以一口气过很多牌，因为我们这边进化那个手牌消耗的很快嘛。那聒噪鸟的话，在卡手的时候也是可以帮助你回转一下。那带1张的话，增加自己摸到这个大鼻鸟这一套的概率。那就来实战中看一下新版大鼻鸟 EX 跟上版本这个普通大鼻鸟有什么区别吧。进入今天的对战。好的，来看一下第一把，我们是后手方，起手方面瓦斯蛋精灵球，不是一个特别好的起手，还行吧，跟精灵球可以过一张，后手瓦斯蛋稍微能扛一下，双带瓦斯在。打史拉比嘛，那大鼻鸟的话，因为它是一个 EX 怪，所以有的时候还是挺怕对面那种怎么说呢，没有办法一发收掉的那种。大鼻鸟一旦挂了，很多时候自己也是会立马输掉，所以双带瓦斯其实不该卖的时候也不要卖。双带瓦斯你可以这样子，就是关键时候把它撤下去，然后换一只别的东西去收尾刀，然后把双带瓦斯保一下，就先出2分嘛，先卖2分，然后这个该怎么跟大家形容呢？就那个意思吧。最后再出大鼻鸟 EX， 当然要保证后排不会被纳斯换，用这个中毒去消耗对手这个最高生命值的怪的血量，然后再用大鼻鸟，如果能一口气收掉的话，这样子有时候会好打一些。这边的话进化速度很快啊，蛋也带了，这一套的话应该是最稳的那一套了。不过他带的是新版蛋，这个给能量的，那就是带了另外一种液氮术啊。比比鸟来了，聒噪鸟来一下。这边的话还是要第一时间充能大鼻鸟的，起码进化组件是抽到了。但这史拉比的话速度太快了，双带瓦斯可能要顶不住啊。只要能量不一定来得及充得好。不过像这种情况，我觉得我是优势的。大鼻鸟最怕的是对面把核心藏在后排，而不是说放在前排。如果大鼻鸟一口气将对面的核心给收掉了，那完全不怕的。对面没有办法处理掉这170点血量就不怕。液氮术 EX 这边如果说撤下去换液氮术上来打，那我会有点虚吗？液氮术主要血量太高了，这个160一发，这个有点难受。双带瓦斯要不要撤下去呢？可以，这边可以考虑撤下去。瓦斯蛋来了，大鼻鸟 EX 可以。液氮术在后排有点讨厌呢。
能量肯定要给这个。这边不追求过牌，卖过道鸟。瓦斯弹可以出吧，反正待会儿空位肯定是有的。双弹瓦斯卡手里了。为什么这么打呢？就是保存有生力量嘛。你卖一个双弹瓦斯跟卖一个锅灶鸟，同样的是卖一只，这个就是比较菜一点，这个就比较强一点嘛。那么这里其实把史拉比撤下去是对的，撤下去上椰蛋树就我其实会很难打。如果是史拉比放前排，真的觉得自己无敌了。你史拉比一挂，那你拿什么跟我大鼻鸟打？你这椰蛋树，你再投80你也打不死我，除非有板木在。这里，这里不收掉我还真有点难受。这里如果说收不掉我锅灶鸟的话，我能量还不够，启动不了了。这里是最好是让他把我收掉，这样子我大鼻鸟直接出来。注意一下大鼻鸟会不会出事啊？不会出事的就没问题。出事的话，其实可以再撤下去避避风头。纳兹来了，哦，那就无敌了。3个能量，双弹瓦斯净化一下。最后一手纳兹的话，其实可以收一下尾刀，这边120点伤害。可惜对面备战宝可梦没有了，我这边伤害的话会降到100点，收不掉这个君王蛇。君主蛇，老是说君王蛇，君主蛇，有时候说君主蛇，有时候君王蛇，意思大概是一个意思吧。君主君王，看一下对面这里的话，还是打的，这里不应该哦，我伤害直接爆到140了哦。打大鼻鸟的话，这种情况还是不要算上纳兹，上纳兹之后，当然有笛子的话呢就防不了了啊，有笛子的话完全防不了了。不过该防的时候还是要防一下的。我们直接铺满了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直接选择纳兹收尾刀，直接拿下，能量也不用付了，140点。这一把的话就是对面史拉比的问题，你带椰蛋树的卡组的话，史拉比要藏在后面，让椰蛋树先收1分嘛。就算你亏能量，你也让椰蛋树上去卖着顶着，是吧？大鼻鸟不出，光靠双弹瓦斯想耗死椰蛋树还挺难的。你只要史拉比打反手去处理大鼻鸟，那还真的挺难打的。所以这个卡组最大的弱点就是大鼻鸟这个东西，它只能打先手。反手的话，除了靠他的高血量顶下来之外，顶不住就输掉了。OK， 来看一下第2把先手方，瓦斯弹 ，nice， 2个精灵球可以。瓦斯弹的先手，这个是很容易先拿1分的，先拿到1分的话，对我们这个卡组还是挺关键的。哎呀 ，EX 怪好是好啊，就是掉2分，太让人心疼了。锅灶鸟，我们这边精灵球找一下波波，可惜是先手方。瓦斯弹该上的都上，然后我们锅灶鸟藏一下。下回合的话，其实可以考虑直接狂过一波牌。我们这边其实可以把手牌卸干净的，大过一波啊，看看对面会不会卡手。后手方虽然能量很多，但是进化方面会慢我们一些。这里最好不要用牌了，4张牌 nice。这里我们可以过3张啊，找一下进化组件。双弹瓦斯 nice， 但双弹瓦斯先手很强。干，那我先收他1分吧。这不影响啊，不影响，先狠狠的来上一下。那我这里的话，这个还是不出，藏一手。不告诉你，然后对面也不会在乎自己有多少手牌什么的，先收1分比过牌更重要吧。反正能量的话慢慢附着吧，毕竟锅灶鸟还要吃能量，过是过了，但是大鼻鸟1个打3个还是有点难。对面这里的话不会要来了吧？
呀，双塔瓦斯好像不能死啊！好，对面下回合这东西直接附加70点伤害，要命了！还有只双塔瓦斯。我总感觉好像得撤下来。再不过好像没什么机会了，过2张也是过。而且我能量方面有点缺了，不大够。进化来了，还行。对面能不能抽到君主蛇了？这盘是超级难打的。但是对面好像君主蛇没抽到，前排这个东西真的要一个基础宝可梦要把我全队干翻了。不过还好，这里如果能扛住这一下的话，后续就好打很多。确实要这样就好打很多了。比比鸟上，能量附着一下。下回合的话，这里可以过牌了。这边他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撤下来了，换个110血的上去，这样能多扛一下。反正就是不要掉分嘛，能多扛一下就多扛一下。然后能量的话肯定不能再给了前排了，虽然说这确实收不掉啊，但是好像给前排也可以，不是说完全不行。然后被妙蛙花出来的话，那也很难打。但是我关键回合说要大比鸟没充能好的话也很难打，同样难打。但主要他有那个蛇的话会比较烦，这样让他多来一点备战宝可梦也不是不行。我也没必要再出了，让他先收吧。让咒毒耗一耗也挺好的。他4个能量全部给这个破传轮，就是很奇怪。你妙蛙花不给，直接给妙蛙花就完了。你一定要用前排打这么高伤害吗？妙蛙花是难处理的呀，这。但最关键的是得把君主蛇给吃掉。我有纳兹在，纳兹是一个不错的手段，但是必须要先把这个前排给处理了。妙蛙花如果直接启动了的话，对我来说也是有点难办了。所以这种时候就很难受。主要用这个卡过了一套牌之后，就节奏就乱掉了，少了一次能量嘛。但是总归是把核心卡给过到了。对面的话，下一手抽牌还有9张卡，卡手的概率还是挺大的。妙蛙花拉到前排来的话，他把青藤蛇放到前排来卖吗？这是不是不大好啊？我就是要吃的就是你啊，要吃的就是这张。不过我的伤害80点的话，打不死妙蛙花也是大问题。但对面还需要好长时间充能的，那我直接纳斯换对面后排就赢了，是吧？宝可梦之敌来了，还好，对面其实也可以考虑像我一样带一张聒噪鸟，这样的话会好打很多。旋风先收掉对面的青藤蛇，这样的话君主蛇就不用担心了，妙蛙花启动不了。这边的话只能放一个小小的3个能量的招式，是吧？他如果刚才能量全部给后排就好了，然后最后使用一个经典连招啊，宝可梦之敌，给对面复活，然后再换。没想到吧？打不过你，我还打不过你的
后排吧，笑死啊！来，还来个这个70点血可以收掉，纳兹，发出了健康的笑声啊！对面觉得自己后期很强，但是我有特殊的破解方法。大比鸟强度还是有点受限的。强度受限就是它是个 EX。我其实在想，如果带一张普通的大比鸟，一张 EX 或许会更好。下一把。好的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我把卡组稍微换成了另一种组法，因为大比鸟核心的话毕竟是无属性嘛，你想怎么组就怎么组。那毕竟它是个 EX 怪，所以说用双 EX 的打法会不会更好呢？所以我把这个先手组件从双弹瓦斯换成了椰蛋树，因为同样是 EX 掉2分嘛，那我先掉2分，2分到1分来也还不错。我这一盘的话，国造鸟的后手嘛，不确定哎。上波波的话有点风险，国造鸟前排吧，一步。对面先手的话，这样子应该是要把东西全堆上来了。国造鸟明牌了，你要不用点牌的话，那我就要狂过了。对面还敢过牌，我的天！没见过我这张新牌吧？杰尼龟啊，可以了，不要再上了，让我过5张好不好？但是我比比鸟在这儿有点可惜啊，椰蛋树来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过一手是很爽啊，但是不着急，我们给后排赋一下能。先不过啊，先不过。其实过个1张牌的话意义不大，主要我比比鸟在手里，我都没必要现在过。这边一个精灵球，进化组件应该交的要交了。海星星有宝石海星，有杰尼龟，应该还有水伊布，是一个标准的这种中速的感觉。小霞，哦哟，这样的话就及时撤退嘛，然后把能量全部附着给战斗宝可梦。如果说运转的好的话，是非常强的。这边现在是4张手牌，那我们核心卡都来了呀，好像不是特别需要那个什么了。但是像上双 EX 的话，就很怕纳兹。下回合可以直接叶子上去开打了。宝石海星130点血，如果他再上一只备战宝可梦的话，我直接一发收掉 EX 宝石海星。而且我国造鸟是有一种这种骗的感觉啊，但是骗不了了。我想说他多打张手牌出来什么的。130点血有点尴尬呀，这宝石海星，哎呀，130。收不掉，小霞正面一个正，直接给杰尼龟。这我这要先吃一发90点，还是有点伤的，但是也没有别的选择了。他宝石海星可以撤下去，然后用水伊布直接在斗转星移，这个是最赖皮的。然后蛋蛋来了。大比鸟 EX， 有纳兹吗？没纳兹，哎，可惜。哎，大比鸟伤害就是不大稳定啊。不过一发120，其实也是算伤害比较高的那一部分了。这里拿下宝石海星就基本上赢了，对面水伊布不知道还有没有来，看起来是没来，来了的话就直接进化了。这宝石海星这90打不打呢？其实我觉得打一下也可以，但是打一下的话就纳兹直接绝杀了。不打的话呢，撤下去上一个什么也可以，但是80点血也不是那么好收的，是吧？我这边可以考虑椰蛋树了。2个能量的话，其实我不需要交叶子，叶子留给椰蛋树，这里直接手动的1格能量撤退下来就可以。一个精灵球，一个丽佳，
但是我现在有点怕纳兹，所以尽量再把第2个进化的大鼻鸟给做出来就好了。野蛋树上来，哎呀，纳兹是一身的痛啊！反面无所谓，待会儿增加正面概率。哎，不过我掉了1分，对我掉了1分。这聒噪鸟还是有点讨厌的，虽然过牌能力不错，但是双 EX 的体系掉1分太伤了，所以不要，就是不是特殊情况下，该不卖就是还是不要卖。聒噪鸟这东西一卖之后，我的 EX 就会很难受，一旦 EX 挂了就输了。那看起来双弹瓦斯还是有说法的，好像双弹瓦斯更好一些。配聒噪鸟的话，啊，直接投了，好像是没有办法打过我了。我的话手上还有笛子在，那配合叶子的话，可以很轻松液氮树撤退下来，然后收1分肯定是很轻松的吧。所以是 EX 的缺点是吧？玩 EX 的都是得忍受这个缺点。看一下这一把是后手的波波还行。后手波波看一下，对面是比较电洗施拉比，施拉比的话，先手施拉比启动有点慢。君主蛇，我们起手可以直接过。看一下需要基础还是进化，我觉得进化组件对我来说更重要。这边优先考虑先精灵球，椰蛋树来了也还行。蛋蛋的话也可以考虑，蛋蛋来了，不着急啊。能量先付前排先打一下，对面第1回合也拿我没什么办法的，先蹭个20点血。这盘聒噪鸟就留在手里不要用了，我们还差一只比比鸟，凑齐的概率还是挺大的。这里叶子的话，要不要保一下这个能量呢？可以考虑保一下能量。液氮树的话，很有可能会站到最后一刻啊。伤药哪一口？不是他怎么就卡位带伤药的呀？直接带力加不好吗？史拉比的话还是有点怕的。液氮树，但要防一手纳兹的话，还是可以出一下子。叶子出了吧？这样的话被纳兹了，肯定会有点难受。液氮树就太笨了，还得配叶子。那如果先掉1分的情况下，液氮树挂了都没有大比鸟出场的机会了。哇，反面雪上加霜啊！这，哎呀，对面直接3阶段进化了就完了，3阶段进化直接爆炸了哦，可以，哎，对面这是天胡了，哈，真是没什么办法，4个硬币挡不住啊。强如我160点血，估计2回合也得灰飞烟灭了。反面还行，1个正，那下回合直接6次硬币啊！他应该可以考虑充能一下后排的史拉比了。啊，比比鸟来了，这一手很关键呢，还不能放弃，说放弃还太早了，是吗？说放弃还太早了。110的话，在我打点内，我觉得是不是可以纳斯一下？纳斯一下的话，可以骗他能量。留到宝可梦之敌的话就太慢了。这110点血的话，对我大比鸟来说其实是有概率的收的。看他这边卖谁了。到你抉择的时候了，这一手抉择会影响胜负。选择卖这个，那我这边80点水，如果能先收1分的话，这盘赢了呀！哎，可惜，蛋树你真的是，哎呦，我机关算尽了，你他妈的这给个这个，真的这边如果说他上史拉比的话，我把他血线耗尽斩杀线，就是这只先吃掉，然后对面后排
110的话，我2只备战刚好120就能有机会。那边如果没有奶的话，这里我如果先收1分的话，对面史拉比不管怎么样都输了。啊？难道对面有纳兹？我不信啊！我这边第2液氮树来了，我不怕你纳兹了。还有，如果你想，这叫做什么？我这边可以撤退下去的，你不要多想啊。这边的话给能量也是，如果说他要卡我，他也没卡不了我，主要是。但是他如果说一直把这个液氮树就完全不收，他样子好像就是想一直叠能量还是怎么说？那也不对呀。他史拉比出来之后，他不能说吃掉我液氮树，吃掉的话就输了。一旦他吃掉我液氮树，他就输了。大冰鸟反手就直接马上秒了，所以我这边得攒一下能量撤退下来。对我打的肯定没问题，应该没问题。对面这边纳兹很关键。那我要卖的话，肯定卖这个咯。是吧？但他这样子可以不出手，也是不出手的打法。不对，不出手也没意义啊！真不出手吗？然后萨回合再吃掉这只之后，然后怎么办呢？他也注意到了130点血的史拉比可能会更有用一些，或者说他奶一口奶到130。他花130点血的上来，这样的话脱离我的斩杀线了。啊，这就有点烦了，我得需要一个笛子，但是只打了1个正面，这里我可以过牌了。郭造鸟可以过牌了，比比鸟来了一张啊，那可惜。我想想看，撤下来直接液氮树打一下也可以啊，讲道理。那他就打了就很傻，那你1分都没有吃掉，那我 EX 还是有战略价值的，我可以卖一个 EX， 我这边再上来的揍你一拳，你怎么办？血量还是压下来了，对面利加始终没抽到啊，但是现在就比较怕他利加，这边怎么又是背面，真的是蠢的要死，液氮树真的太脑溢血了。看上去不比双弹瓦斯强多少。反正大家自己斟酌吧。大冰鸟就配个一个先手强的，哪只先手强都可以。因为这里的话，到底选谁呢？换来换去，那不都一样的吗？你换这个换那个，怎么打都输了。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你只要把我液氮树收了，你怎么打都输了。不奶怎么打都输了。奶一口的话有机会，奶一口的话。可能是我要输了，对不起，打一口的话我就要输了。正面、背面、背面、正面、正面、背面 ，nice， 收掉 ，nice， 谢谢你。这样子的话，最后给大迷鸟一个收割的机会。120点血刚刚好，来个笛子的话就更好了，是吧？来个笛子就更帅了。还行吧。这边的话是他的问题啊，他这边不该先卖那1分的，他1分卖了之后就丧失主动权了。等他意识到的时候，为时已晚。我也不知道怎么赢的，反正就赢了。行，大比鸟的话，强度我觉得还是 OK 的啦。作为一个后手的3阶段宝可梦，还是挺好玩的啊！你可以配合各种属性。未来的话，有其他的先手强力宝可梦的话，也可以跟它去进行一个搭配。然后郭造鸟的话也是，过牌能力还不错。如果说再配合这种多段进化，并且需求能量更少的体系的时候，我觉得会更强一些。就感谢大家看到最后，如果喜欢这一期视频，别忘了点个赞。如果想看更多精彩视频，别忘了点击关注或者订阅。这是黑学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